应该是锁了。这我漏都被卡住，你就觉得没开？应该是锁了。这我漏都被卡住，你就觉得没开？刷新一下就有了。应该是锁了，这我漏都被卡住，你就觉得没开？刷新一下就有了。应该是锁了。等下我网页开了有回音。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。打完这把看下来，一般来讲过一会儿就好了。反一波男枪了，那他妈吐他。直接二级经典翻译。这站位一定要站他身后，这样的话让他离野怪近一点，这野怪就会帮我们揍他了。大陆打过了，来中嘛。预判闪现。不是没开播，我懂你们说的意思了。是这会乐都被卡住了，排序在下面，你看得到就没开播。我懂你们说的是什么东西。刚才乐都被卡住，这会往上滚。这男枪可能进我们野区了，他。为了父王。他有时候斗鱼系统发癫就会那样子。打完这把看一下了，要还这样的话，我去找超管。以前也有碰到过。这阿卡丽我怎么记得算物理伤害吧，魔法伤害吗？他跟他一卡拉丁没掉血，我记得他有个技能算物理伤害的。这德拉斯开始游走了，这边没眼，十一通，我还有闪现子。
战斗法师直接游走，对面这个就不是一个正常人能选出来的阵容。位置，刷个黑暗收割。这位置，拉近一下距离。他有点慌，他慌的把跳段给 A 掉了。他有点慌的。双 buff 消法，快到了。泽拉斯值钱了，交闪了。这真的勇，扎卡利他不会打配合，他不是这么追的，他这玩的有点太无脑。他拉一下往我这边带一下就好了，我刚才想在这个位置埋伏对面的。本仓来了，八级小法，吃个蟹，等个大来。战斗之
等着保镖走了再杀他。换做两个，我现在这个节奏跟玩手游一样，下路稍微抓个两波，死个两波就开始不对线了，太 crazy 了。再来一个，打的打的我就倒霉了。差个小法 OK， 刚好我们大也好了。 他的塔溜得挺快的，而且他跑不了，在那马上变大了，可以给他越了。来个直接推，看来这个热度还是有用的呀，它的作用在哪呢？当你们关注人多了，这热度高高的主播你就能看得到了。开播那会热度被卡住了，你们就以为我没开播看不到我。等于关注里面的推荐位，但是老观众已经习惯性的七点打开斗鱼输入12313了，新观众还在问刚才为什么没看不到你，没显示开播。真的勇啊，
好贱呢、啊！那我的血量好危险。小大直接跳脸上吗？不要减速，直接一口。刚才关注列表就我一个人，刚才就显示没开播，哎，不纠结了。有时候系统性的错误卡住一下是很正常的，现在显示就现在有就可以了，纠结那么多干嘛呢？他有时候一些技术性的错误嘛，这也是能理解的。这有时候服务器会抽个分之类的。没那么多可纠结，三把小法大就好了。想不到吧？一波团战两个啊！哎，我技能好了三个。我开挂了，哟呼，调皮，出来就让你死。进货进货，老板批发一下。一刀斩，哎，这种位移少脆皮多的阵容，输出皇子爽的一。有句话说得好，光脚的不怕穿鞋的。买什么鞋？有幽梦在就够了。闭。塔下一 v 三，这条火龙可以。不闹，他以为有这个炽天使的盾我就秒不了他。顾川八十二加九点的猛男冲击，89，刚碎片没好，
刚好直接100点摆窗皇子。怎么感觉这满当冲击都没怎么享受了？要游戏结束了，把钱花了哟，刚好92，加个9点的猛男冲击101，要用夜视算法就将近200了。武川家。把人拉下，你在胡闹，你也在胡闹，刚好20个头，哎，这打完了呀，这个号，但是晋级赛又差一把，怎么办？理论上是可以打的，但是。我看我给这号拉了几连胜，二连胜吧。哎，战把输了吗？什么时候输的？打完两把了都。